边这边会不会有危险啊？不会有危险啊，人家不是割完，你们会把它。然后走过来，然后啪就掉下去。我也站这边好不好？然后站在这里，把那个膜拉一拉，然后看这个。啊，来自好友的生日祝福啊！生日快乐，生日快乐。Happy birthday！ 年年有今日，岁岁有今朝，生日快乐！你广东话唔差，我们在新疆吗？小鬼黄鸿升终于要十八岁生日了，祝他开心啊！祝他生日快乐！可以带你去嫖配了，哇哈哈哈哈哈！小鬼生日快乐呀！你啊，超勇敢，说句。出现应该也不算什么大惊喜吧，毕竟我们私底下都有时间就会关心彼此，然后也会一起出来聚一聚。时间过得真的很快 ，Oh my god！ 你这样要33岁了吗？想当年我们认识的时候也才15、16岁，真的，认识了十几年，我觉得真的很难得，人生当中有一个这么好的陪伴，然后。我很想让所有的人喜爱我，我知道我真是一个非常成熟有想法的男人，而且一直以来在我们班上或者是在我们同学当中都是一个可以把气氛调节得很好的一个男生，然后我也觉得鸿升他一直以来都给我很多很好的祝福，给我很真实的支持，我觉得他也非常的努力，希望鸿升你未来可以做任何的事情都非常的顺利，然后把所有你想要表现的都展现出来，我相信你一定会达到你想要的目标，然后我们永远都在爱你哦。祝你生日快乐，虽然人在香港，然后我希望送上满满的祝福，希望我的好朋友每一天都很开心，健康平安，然后我们都爱你，在你旁边支持你，忘掉我的素颜，生日快乐！嗨，兄弟，生日快乐！没有办法到场给你一个大大的拥抱，但是呢，我会在家里等着你，随时来找我。马上你一开门，我就会给你一个 kiss， 生日快乐！亲爱的哥哥黄鸿升先生，生日快乐！33岁呢，是人生中非常重要的一年。为什么呢？因为在我33岁庆生会的时候，就有一位非常神秘的嘉宾来帮我庆祝，就是你。所以我也答应，在你33岁生日当天呢，记住哦，是生日当天哦，我一定会在你身边出现的。最后，祝福你生日快乐，爱你哦，么。但是老话一句，就祝你生日快乐，赶快找到真爱，然后生小孩给我玩。鬼哥，祝你生日快乐，你妹妹哦，生日快乐，啾啾，啾啾。鸿升 ，Happy birthday to you！ 没有错，你是我一个很棒的好哥哥，尤其是在预备的这段时间，然后给我很多的一些指导跟帮助，这是一个算是不熟的话。但是真心要开始讲的是，有一次你应该记得我们在香港上颁奖典礼，然后你跟我讲过的那些话，其实我都非常的记得。那希望你未来的日子，不管在戏剧上，或是在音乐上，都能创造属于自己黄鸿升的品牌，自己的招牌。希望一切顺利 ，Happy Birthday！ Hello， 我是摔到分手的那首，祝你的生日快乐。Happy birthday to you！ 年龄就不讲了，反正祝你生日快乐。然后我要特别谢谢哥哥平常对我的照顾，然后有哥哥在特别安心。然后你生日啊，所以赶快约吃饭好不好？等你有空 ，OK？ 生日快乐！生日快乐！
啊，没有，不是只有你的台湾的朋友们的，还有我们的。